乔德夜市2.0版本神奇之地，试一下炸吗？我的手在发抖。有一些厚片面包烤了之后会变得很干硬，但是这个完全不会。It used to be And the scary story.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在泰国 Kimi， 现在在的地方呢是乔德夜市2.0版本神奇之地 Jospeh Dan Lip Lamit。今年2023年4月才全新开幕，它最著名的地标就是我后面的这个旧城堡，之前是一个游乐园。那今天我们就来开箱这个夜市有什么好吃好逛的，出发！第一家呢，先来试烤玉米，它位呢在 G115 跟 G113 的中间，总共有6种口味：奶油培根、cheese、双层起司，还有鲜奶油的。这个呢是刚刚点的双层起司尬玉米，它的那个整个装饰的超可爱，然后还用很环保的这种竹篮吊着。来咯，哇，这起司也拉太高。刚刚看在制作的过程，他先把它放在炒锅上，把玉米啊还有起司全部料都加进去之后，然后开始炒，然后最后还有那个用炙烧的概念，把它放在上面这样炙烧，整个就是很用心。其实真的太长了。我觉得不止双层了，它可能有5层那么厚。像龙须糖啊，可以拉超长，起司味超浓厚的，吃起来是那种很饱满的甜玉米，不是空心扁扁的，然后里面都没有汁的那一种，加一点玉米汁有那个奶油香，很赞那家双层玉米啊，吃一吃会觉得很像在吃那个口香糖的感觉，因为它可以拉很长。如果你不想要啃玉米，有没有？这家超级适合。接下来第二家呢，来吃看看昆虫类的食物，总共3个价位，一个是30，然后就有这4种 penguin， 还有50的100泰币的3桶。在泰国这么多年，我还没有吃过。然后我刚刚就问了一下老板娘，然后说如果第一次尝试的话，该是什么样的昆虫是最适合的？那他刚刚推荐的是蟋蟀跟蛹。来，我们先试试看蛹的。我的手在发抖。来咯，我先咬一半试试看。Just eat the whole thing first. 它有一点，你看它里面，它的内层是黑黑的，它就是在你嘴巴里爆开来，然后再带一些很浓的胡椒味。味皮有一点脆脆的，有一点小小的苦味。再来试一下蚱蜢，我觉得蚱蜢好像比较好吃吗？就是它吃起来有一个苦味啦，然后再加那种胡椒，很浓的胡椒，因为它最后老板娘是有撒那个胡椒去做调味的，它是比较酥脆，所以它比较没有那种多汁的感觉。然后这个蛹的话，它就是很多汁。Move on, usually. Oh, look like you are suffering. 真的有一个味道，不会到太苦，但是它就有一个皮味。这2个比起来啊，蚱蜢吃起来比较不会那么抗拒，因为不会爆汁的那种。下一家来试试看的100%纯果现榨的，它有6种水果可以选：柠檬、橘子、西瓜、莱姆、葡萄柚跟番石榴。点的是柠檬口味的，然后一杯这样子的话89泰铢。哦，这是真的100%纯原汁，这超级酸，很开胃。然后它没有再特别加糖，它就是直接柠檬下去挤。不想要纯原汁的话，它也可以加那个苏打水。你的脸也太酸了吧！如果你不太能喝酸的话，就不要。Too much fun. เขาชื่ออะไรคะ เอาปะ เอาปะเขาไม่มีขนมไม่ให้โอ้มีขนมแล้วโอ้ยังไม่ได้บอกก็นำเลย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ว้าวเก่งมากเลยอ่ะ拜拜。下一家来买夹心面包，然后它的那个店名超可爱的，叫做 Fat Toast。给大家看它的菜单，有够大的，比较特别，像是菜奶口味的，它这种是薄片的，这种是比较厚片，像夹心的。现在现烤，好香，奶油香飘出来了。就这种冰淇淋的，然后还是夹冰淇淋。刚刚买了一个是泰式版本的厚片吐司，然后中间是夹冰淇淋，
然后这个口味是叫做混合的意思，然后混合就是它里面会加一些泰式的甜点，像是玉米啊，或是汤圆之类的，然后来试试看。这个呢，它是有一点椰奶的味道呢，再加上那个清甜的香兰味，配这个吐司吃吃看，有一点焦香味跟奶油香气。这冰淇淋里面是有包馅的，绿绿的东西啊，它是用那个罗琼粉条冰做出来的那个冰淇淋，然后再带一点椰奶，很浓厚的那种味道。这冰淇淋超好吃的。Now I that at the self franchise, maybe you can buy it with that. 在外面那边他要写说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要开分店的话，可以开分店。刚才买了一个，这个是泰式奶茶口味的夹心面包吐司，超级香的。它这样一个单卖的话是45泰铢，如果是结合饮料的话，它是99泰铢。那个馅料超饱满的，你们看。它除了泰式奶茶那种奶味的香，它还有带那个炼乳的味道，然后不是茶味重的那种泰奶。然后这个里面的馅料是他们自制的哦，一口泰奶，然后配一口吐司。刚老板说他们的这个泰式奶茶，它是用3种泰奶下去调配的，所以它喝起来其实还蛮温和的，6、7分甜的那一种，跟这个酱很搭而且你咬下去啊，它不是那种硬面包，就是你可以感受到它的那个面包的蓬松度，有一些厚片面包烤了之后会变得很干硬，但是这个完全不会，烤完之后它还有带有奶油香，又有那个蓬松度，超赞的这面包的口感真的是超出我想象，我现在满口都是泰式奶茶味道，超棒，下次还会想回购的，推荐大家试试看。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，就是我要推出过云专属社团。如果你想要更深入的了解泰国，或者是跟着我一起出门玩，那就千万不要错过这次的机会咯。不论你是否加入社团，都可以支持我的创作哦。详细的资讯我会放在影片下方资讯栏，期待在社团里面看到你们咯。在下一家呢，要吃这家泰国西子，这家是特别专卖海鲜的。这边有一个很著名的流水虾，就在这边。比较晚了，所以流水虾已经卖光了。这家店的位置呢，在 H136就可以找到。我们打抛猪、活山排骨跟手抓海鲜。刚点的是他们家这里的算招牌菜，有3样，一个就是泰式手抓海鲜，那我点的是燕菜粉，还是498。然后我刚还有点一个猪肉排，这是290。然后还有一个活山排骨，这个590泰铢。他会先帮你铺一张薄薄的纸，然后它这个纸有点像是吸油面纸那一种，然后铺在上面，然后店员来的时候，它就有一层热腾腾的海鲜头，然后就直接唰倒在上面，还会在上面帮你炙烧，所以上面一层层的就是起司，炙烧过后的起司，很烫很烫很烫，很大只然后这个啊，它是还没有剥好的虾子，就是直接大头虾让你自己剥。这个是虾子。它的虾子是属于那种比较软的，不是弹的肉质。手抓海鲜酱料，它是有点像甜辣酱的感觉，带一点那个辣椒的后劲辣。虾子本身是比较没什么味道的，所以你一定要沾酱一起，会比较好吃。虾头试一下，虾头很甜，它的虾头的虾膏超级浓郁的。试一下这个乌塔的小卷。小卷跟虾子都是属于比较软一点的肉质，没有那么的韧性。新口贝试一下，这个肉质也是属于比较软的肉质，上面的炙烧起司，炙烧起司好好吃哦。它配上那个酱啊，除了有起司味之外，它还有甜辣味。蛤蜊蛤蜊也是偏软，玉米很甜。接着吃猪肉排，来给你们看，就是我轻轻掰一下，那个肉就直接分开了。它很容易翻开，但是它咬起来肉质上会比较扎实一点的肉，靠近这个尾巴的地方才会比较 Q 弹。然后它的烤肉酱的味道还蛮重的，即便你看这个骨头啊，它都有一点烤肉酱的那个都在上面。先来试一下一个巨无霸的火山排骨。
然后这个骨头的部分啊，它是用猪底肉熬煮而成的。那我们先试一下它的汤底，它是酸中带点辣，后劲辣，猪排骨这么大，超级粉嫩的，这颜色好嫩哦！你这样轻轻一拨啊，它就被拨上来了肉，酸辣的汤底。它没有到非常进入到这个排骨里面，所以单吃这个猪肉本身，你不会觉得它非常酸或非常辣，是那种很温和的味道。然后沾到那个汤里，这样吃才会有3种味道的结合，就是这个猪肉它本身的清甜，然后再配上它的汤底是酸辣。然后上面这个绿绿的啊，它是葱再加上皮片乳，然后排骨的一种来椒。之前呢，也是小的夜市也拍过吃博山排骨，真的千万不要轻易尝试。你觉得真的超好喝的，很煞水的那种汤。那这一家店就分享给大家。这夜市呢，它总共分成前后2区，最前面呢城堡区，那最尾端呢，它就会是一个算是座位区，然后它用一个茅草做成的座位，还蛮可爱的。然后中间这边呢，会有总共17排的帐篷。我的右手边这里主要是卖吃的为主，最后的5排就是卖逛街的东西，像是衣物啊、生活用品等等的。大家呢就带大家去逛逛。这个好可爱哦，特别拿来装手机的，490，紫色加绿色。它上面这个是算是细胶的材质，也是490泰铢。手机壳也蛮可爱，无线电吗？350泰铢。这超可爱的，那个鼻涕又会这样子动来动去。我要来试装看看，就是我的哆啦 A 梦手机壳，可爱吧？它是软壳的那一种 So cute。好可爱哦！月光仙子。接电话就这样子，这个也是细胶的材质。This one is cute， 350，它比较可爱。这边有卖竹编包，这边是卖320泰铢。这个有内层，上面有绿色、茉莉跟白色。这个吊带裤蛮好看的，米白、蓝色、粉色跟黑色。你看它就会长这样子，它是有点7分的，390泰铢。然后这边剪一次的话是300泰金。这间整店都是编织包这个的话也是里面没有内袋的。那还有这种沉淀娃娃超可爱。5.9，美乐蒂零钱包，加菲猫哇，好厌世哦！蓝色的小飞象，连仙人掌编织的，太酷了吧 ！Kiss me， 好没？脱困在做。Don't touch my pocket， 请不要碰我的手机。安妮安妮。有弦歌啊，这个很适合夏天穿。有3种比较宽的，有比较窄的，中型的。I have money， 够命啊！这个250，这个350。哥有钱的比较贵看来哥有钱平啩。我話哥命啊奶，哥你平啩。厚嘴唇，然后上面粉红色天吧，好可愛。This is not a ghost channel。我们12点钟去。Cannot drink water。他们看还有个旋转楼梯耶，你现在走上去这个城堡上面看一下，有点丑。听到尖叫声吓死我了，我已经爆冷汗了。等一下，从2楼这里呢，可以俯瞰整个夜市，这个占地也是算蛮大的。I'm also nervous。有没有那种 Didn't you see when you walk around？ 不要再讲。大家就可以走上去2楼。然后现在是正12点钟，好紧张，我整个冒人汗。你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故事。Like it used to be And the scary story. There's a scary story. It used to be what is it called? Theme park, right? 这城堡之前是一个游乐园，然后它合约到期之后，游乐园就收起来了，然后把这边的设施啊都搬到就是泰国的一个 Dream World 里面，然后现在就是变成这个夜市的新的地标。大家走上去那个古堡上面看的时候，就可以感受到它有一点算是เหมือนมาเที่ยวแบบไม่ใช่แล้ว。好了，这个呢就是这个城堡，大家可以去参观看看。就是 So we start with like coming to a market and we end it as is a haunted
No, I didn't. 啊，整体呢，它就是非常的有规划感。那吃的部分呢，小吃有贵的也有便宜的。衣服的部分，它是从大概150泰铢以上起跳的衣服，也是有高有低。再来是，如果你是想要做指甲啊，或是想要剪头发的话，那这边的价位可能就会比一般比较当地人逛的夜市再贵2倍左右。之前乔德夜市整个逛起来比较挤，那乔德夜市2.0版本它比较逛起来比较轻松。再来是这个夜市，它是每天都有营业，下午的4点到晚上的12点。现在是12点10分了，那大部分的都关了，所以它大概11点就可以收摊了。再来这边的交通方式呢，你可以搭地铁 MRT 帕洪游艇站，或者是搭 BTS 空铁到海亚拉跑。以上的哪一家小吃或者是哪一家的衣服店有烧到你的呢？在下面留言分享告诉我，或者是你想看我开箱哪个夜市，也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哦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这期影片，喜欢记得按赞、分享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Kiwi 我手，下个礼拜6见喽，拜拜！我现在鸡皮疙瘩掉满地，因为刚刚的城堡有点恐怖。